保持料不开机。来，这个机器目前进的水有点不正经啊。为什么说有点不正经呢？放大你们就能看到啊。就是从目前的这个情况来看的话，这个地方的结晶像是牛奶哦。我们修过静海水的，静海水的它边上有结晶，结晶完之后就是盐巴，盐在显微镜下面的状态它就能看得见，但是它这个没有结晶，那就不是进的是盐水。好，来看那里，童年，哎呦，乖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问题不大啊。这个能开机哦，我感觉，哎呦，我还说能开机，应该开不了。哎，进这么远，哇地乖，有点错，这翻过来有点错。有结晶，难道是小便？这个结晶好多，你看这里有啊，有块状的结晶，那么应该要么是甜的，要么是咸的。服了 ，OK， 那它应该是不显示了，确定是不显示了。好了，机器现在是能开机，但是我们先把显示座这边搞一搞，先修显示再说吧。显示座不做更换啊，不做更换。然后这边的角黑了，仔细看啊，这边是黑的，这边也是黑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将这个黑的地方挖亮，挖亮之后看一下能不能显示。然后先把它的铜给挖出来。只要是能腐蚀的角，那都是带电的角。带电的角非常容易氧化。先将焊盘镀上锡，那么现在看屏幕啊，看屏幕。这个座子也是217的哦，也是217的。看后面的电池的胶带没有毛病啊，它会有一点点小动作，但是不用操心啊，不用操心。现在我们将这个角挖地拐，这结晶都刮不掉，真的是刮不掉哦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它这个腐蚀的角位有点过分了，超预期了都。我们现在是做修复啊，我们是修复，反正净水机保质料的，能省钱的我们就想办法省钱。毕竟这个屏幕现在应该也不便宜吧。好了，基本上可以上接口了。它接口也是坏的哦。然后它这个上面去刮的话，脚容易劈叉，拿一点点沙子啊，放在沙子上，手压着座子，就这么蹭。好了，然后我们检查刚才腐蚀较为严重的这些角位，没有锡的哦，因为没有锡，那我们现在它是自己不会生产锡的，那肯定是我们要喂它的。我们不喂它的话，它是角还是悬空的。这一个喂一点点就好了，油有点多啊，油有点多没事。好，这个再喂一点点。这喂的有点多了，没事，等下把它洗掉。但是你们切记喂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哦。我这个喂完之后，每一个铜角都没喂上锡哦。你如果每一个铜角喂白的，那么就非常糟糕了。就是你不单单把它下面的锡喂上，上面该是铜角的它还是铜角，一点不变啊。这样子才可以哦，不要把那个上面的铜角喂饱了，那谁都会。这种状态下面，因为它能看到这个上面一排，然后呢，怎么吸球怎么上去的，它怎么不会在这个铜角上面去做沉淀呢？把它铺开，然后温度一上去，然后它就直接就只会在焊盘下面形成这些吸球，一个道理啊。上面的那个铜角还是铜角，一点都不变。好，能不能显示？能显示的师傅打一波显示。屏幕坏的很正常啊，都进成这样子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佛祖保佑，难怪屏幕坏了，佛祖保佑。
它这个老六自己还风干过了，你看这边，应该是电吹风吹的，你看这边都吹变色了，看到没有？资料轻松拿捏。OK，搞定。